那你以后能不能别总欺负提莫啊？你看看提莫现在让你给造的，这家伙，想让你整那么天天炸毛儿，我的一瞅啊，咋这么可怜呢？我的天，给他咬回来了。之前让柯基给咬过一次，现在见柯基跟疯了似的，干不干净？那以前被咬过一次，现在见柯基可激动了啊！好了，你这小姑娘啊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强上啊？一点前戏都没有吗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，你太粗暴了！